看过了哦。那因为我们今天每一次上课，我都有录下，而且放在论坛上面，所以只要上过课，像我们上个礼拜没上课了哦，上上礼拜是做这些事情，就把它记录下来，而且就是会放在 YouTube 上面，如果你们点击进去的话呢，就会有一个播放清单，那当然也可以把它重新再复习一下，OK，那上面的话呢。基本上就是我的那个，这就是我的 YouTube 频道。那我的 YouTube 频道目前订阅人数是26000多，没有很多哈，还不到哇塞的那个阶段，随便人家都几十万了哈，像网红哦，都至少都要10万起跳。你只要订阅超过10万，YouTube 会发一个奖牌给你，是一个银牌。好，不过我距离10万还蛮长，蛮遥远的，不过因为主要我的 YouTube 频道上面只有放上课教学影片，而且还没有把我的脸露出来，所以我在想说，我要突破10万的话，恐怕下一阶段就是要把我自己给，要露个脸，或者，要不然的话就是你要订阅人数多的话啦，一定要搞笑嘛，对，随时要讲一些。让人家觉得很有趣，很愿意 follow 的，或者是一定要想一些梗啊，一些特别的东西，人家愿意 follow 嘛，对不对哈？我会想啊，但我不够帅啊。对，有一些 YouTuber 从来没有露过脸，就戴面具。对，那我要找一个面具来戴好了。你怎么知道我爱旅行？哦，不止啊，我每天都往外跑。我最近还跑，像因为我家离九份非常近，20分钟即可抵达。OK，所以我常常跑，但因为太稀松平常了，就不觉得它有什么特别的。可是我到那边发现奇怪，怎么外国人，全世界外国人都跑到那边去，感觉我变成好像我。我比较特别，因为都外国人嘛，有日本、韩国，还有像大陆啦，各地的旅客，还有像外国人那个，包括欧洲还是美国、英国都有啦。那距离我住的地方，因为我住基隆嘛，蛮近的，而且我自己有一台比较大一点的摩托车啦。因为你开车到那边真的非常不方便，因为路非常小条。那边的话，再往上还有所谓的淡蓝古道。以前很早以前，台湾开发的时候以前人没有那个交通工具，是用走的嘛，或者骑马。那时候有很多的那个淡蓝，就是从淡水厅到现在的那个宜兰，就格马兰，他以前都走的，那个古道都还在，而且古道上面都还有一些遗迹啊，还蛮有趣的，对我们来说其实也蛮特殊。我现在最近的行程就是把以前古人走过的每一条路，我又重新再走一遍看看，所以我到处去发现一些那个古时候的东西了大概已经有200-300年的历史了，而且很多寺庙都很多很多的遗迹，上面还有刻一些石碑还写一些过往的一些事情，我觉得还蛮有趣的，就感觉你到那个地方，因为那个地方都不会有人。真的只有你而已，不过有时候阴森森的感觉其实还蛮奇妙。我喜欢往山里面跑了OK，然后你会突然感觉你穿梭时空回到200-300年那个光景，好像感觉你的身边就很多古人在你身边走来走去，因为那个真的就是很古老的东西了OK，那我是有趣OK，好，这题外的话，对，真的我大概也可以拍一些这些东西。不过其实要拍一些东西比写程式还困难，因为你要去构思嘛，然后对，还要加字幕，加字幕其实是最辛苦的。OK，不过建议你们如果年轻的话，那可以趁年轻可以拍一点东西吧。不见得。OK，那你要让别人看到啊，还有人订阅吧，多一点 follow OK，好。有公开吗？你们的东西？好，那所以之前的话，我们是主要是把那个前面像那个全省邮局地址然后把它合并跟分割。那另外有一个住宅的分
合并跟，不过还有个缺点就是它就档案，档案的缺点就是说你要应用起来还真不方便。比如你要找，哪些窃案的地点啊？比如说呢，你要统计做分析的话，当然如果你没有把资料放在资料库里面的话，那就会是问题。所以后面的话呢，基本上我们也把前面做过的练习，再跟今天的资料库做结合，所以待会会给各位一些练习啊，请各位就是花一点时间，把什么呢？把那个前面练习过的档案哦，全部就又再把它从档案的形式变成资料库，也就是你再把它丢到资料库里面。那丢到资料库里面呢，你做一些，比如说你要做报表的话，比如说像哪一个区域哈，它的窃盗案件最高，请你告诉我，或者哪一个区域哪一个时间发生窃盗案件最多，也许你要给我报表，因为其实一般职场上用最多就是要做报表，老板要看的其实就是报表。OK，那你要怎么样产生报表？其实要产生报表很简单，就是哈，你需要把什么？把资料先放在资料库里面，你才有办法做后续的。你放档案根本没有办法。如果你要档案，放档案还可以产生报表，那就厉害了。OK，目前想一想，好像也蛮困难的哈。所以基本上的话呢，我们就把前面所学过的东西哈，再跟那个资料库做串联，所以呢，第一个哈，请各位也许先试着做一件事啦，因为这些程式码其实都还蛮固定的，也就是说呢，哈，这边程式码里面哈，基本上在我们的就是云端上面的云端白板哦，第5个单元里面啊，你就找到那个资料库的这部分。那我这边有一个范本哈，你就可以把这范本拿来用好了，因为这里面写来写去，基本上都固定的写法，好，那我就把这一段复制到这边好了。那其实里面的话哈，会有几个重点。第一个就是说我可以用什么了？第一个一定要 import 一个 SQLite 3，这个模组，利用这个模组里面的一个方法叫 connect。这 connect 的这个用途主要很简单，就是帮我们建立资料库。那不过前提特别注意，就是如果它这个资料库已经存在的话，那它就不会帮你产生。如果它不存在，如果不存在，它会帮你产生；如果它已经存在，它就帮你 connect，就是连线。OK，所以它这个地方有一个自动判断哦的功能。那以往哦，如果你是使用像 Java 啦，或者 PHP 或其他的资料这个其他程式，它倒没有那么聪明。为什么？因为其他程式如果本来存在，你没有把它删掉的话，它就有 bug。像手机 App 也是一样，你要先确认那个 database 是否存在。如果存在的话，你就不需要新增。如果假设呢哈，所以这个地方的话，我觉得 Python 哈，跟其他的语言比起来的话，感觉是比较有一点点人情味哦，因为它如果不存在，它会帮你考虑说，如果不存在，我帮你新增；如果存在的话呢，那我就直接连线就可以了，OK 哈。所以后面的话呢，会有一个资料库的名称。那这个资料库名称你可以写成相对的名称，因为如果没有路径，比如说 C 冒号斜 C 叠底下 S 的哪一个磁碟这个资料夹的话，它就直接帮你放在哪里，就放在我们那个就是 source 底下，把它摆在旁边。那另外的话呢，底下我如果说我要怎么样？这个时候就帮我产生一个资料库了，前面用一个资料库物件，这个名称我们自己取的叫 con 啊，CONN 这个物件帮我们在做后续的动作，因为资料库里面如果你要去连接资料表的话，我们会需要有个 cursor 的物件，资料库里面资料表，然后 cursor 主要的作用就是说，我们可以再去跟那个资料表做串接，OK，所以资料库资料表。那后面的话呢，如果你要跟资料库沟通的话，那最基本的你一定要学会所谓的 SQL 的语言。我想应该各位对这应该不陌生了哈。那 SQL 的话，当然第一个，因为我已经建了一个，已经有一个资料库，可是里面如果没有一个资料表，那我就没有办法放我要放的资料。所以基本上的话呢，我们可以透过这个基本的语法哈，就是那个create table。这个我想应该不会陌生吧？Create table，那这边后面有个叙述啊，这个叙述如果没有也没有关系啊。不过这个最好加，因为如果没有加这个 if not is 的话，假设你已经有 table 01，你又再 create 它的话，那当然一定会产生错误啊。
后面的话呢，我们简单建了两个栏位，一个叫 number， 一个叫 tail， 啊，就是我们的编号跟电话号码。然后它的资料形态的话呢，我用最简单的，用 text， text 就文字，我刚刚讲过了，反正你也不管说要放什么东西的话，最简单的你就是用 text 就可以了。OK， 那当然呢，未来如果你要改的话，假设要变数字，你就 integer 哦，比较常用的。那还有其他的形态哦，你各位可以参考一下这个 SQL 其他资料库的一些形态。那如果是浮点的话，一般用 double 了啊，顶多如果是日期时间的话，那我们用 daytime 哦，那就建了两个栏位。最后的话呢，就把它 execute。这 execute 的话，就把上面的这个 SQL 的语言，透过我们 cursor 物件，其实你用 com 物件也可以了哈，你就把这个 SQL 语言丢给什么？丢给 SQLite 的资料库，然后它会知道说哦，你需要有建一个表，所以它会在这个 database 里面会帮你建一个表，这个资料表啊，资料表里面的话呢，哎，就会有两个栏位。那两个栏位呢，可以放的形态就是 text，所以你将来的话呢，如果要丢资料的话，再来就是利用所谓的 insert into 到那个 table，那个 values 的话哦，h 我们就是给两个文字，那文字比较特殊一点，就是说 insert into 前后一定要用所谓的单引号，哎，特别注意哦，这个地方在 Python 里面哦，如果你 假如说，因为我外面哈用的字串我是用双引号，所以里面就变成说，我如果要再输出文字的话，一定要单引号。但如果说有些同学哦，或者是有些书里面，他大部分我发现哦，习惯用单引号当字串符号，那这个时候你刚好就颠倒。如果外面是双引号，里面就单引号；外面是单引号，里面就双引号。哦啊，不过就是要固定模式啊，你不要一下单引号，一下双引号，最后自己搞不清楚哦，大概会有这个问题。那最后的话呢，一样是 execute 它。最后 commit 确定说把它新增到资料库，然后把它 close。好，这样的话呢，我们就完成第一段建资料库、建资料表，然后新增一笔记录到我们的那个 database 里面。那新增进去之后的话，假设我执行它，OK，把它 run 起来。那第一个呢，我们可以看到就是把它哈，在我们的那个 source 底下哈。就会产生一个那个什么 database，因为我刚刚已经 run 过了啊。啊，如果要看到里面到底有没有 database，你就按右键哦，把它怎么样重新 refresh 一下，或者按 F5 refresh 一下。哎，这个时候的话就会看到有一个，就是我们建好的一个资料库啊。第一次如果不存在，它就会帮我产生。那如果说已经存在，它就连线，它就不会再重新建一个新的哈。那这个时候的话呢，哈，如果已经存啊，当然如果你要把它开起来的话。因为它是点 DB 的档啊，不过它因为直接执行它，如果用文字档的模式来开，里面会是这种乱码，就开不起来。所以呢，如果你要能够开起来，并且真的看到里面的结构，那我是建议你可以用我在云端上面 有放了一个小工具哈，它叫做 SQLite 的 Browser 啊，所以我是放在补充资料里面。补充资料里面呢，倒数第二个有一个叫 SQLite 的。Browser 哈，这个小工具，哎，你可以把它改成清单哈。这个把它下载下来，按右键下载。下载之后的话呢，哈，你再把它解压缩，因为它这个 SQLite Browser 它是一个压缩档，哈。然后呢，你就解出来之后呢，不需要安装嘛，因为它是一个免安装。哦，那我已经 run 过。如果说我要看那个 database 呢，我就开启，找到我的哪里呢？我的 workspace 里面。啊，我的 workspace 里面的那个我的专案名称啊，SRC 里面呢，会找到我刚刚的，其实我路径底下的这个 cursor 01.db，那我是要做什么呢？我就直接怎么把它开起来。那你会发现呢，打开之后的话啊，第一个它的这个页面，第一个页面就是 database 的 structure，它就会告诉你，啊，这个 database 里面，它已经帮我建了一个 table。table 名称呢就是 table 01，那当然他会把那个哈，我们那个 schema 这个就是它的那个 SQL 语法也把它帮你把它列出来哈。啊，另外的话呢，你也可以把它展开来，哎，你可以看到这边就会有两个 field，两个栏位，那栏位的形态 type 也会帮你显示出来。不过这个是 structure，如果你要看里面有没有放资料的话，你可以切到 browse data，OK，那这边就有一笔了，哦，OK。
当然，如果你要再 run 下一笔的话啊，其实当然，不过这个有个麻烦，我这边还没有改成自动编号啊，所以如果你要输入第二笔的话，比如说你这边输入二，那后面的电话号码把它随便改一下好了，改成23456789，OK，然后把它 execute 一下。那如果又多一笔的话，你们可以再切回去啊，前面的 structure，然后呢再切一下，它这个时候又多一笔了。啊，另外的话，如果说呢，哈，你要在这边 execute SQL，直接在这边下 SQL 语法也 OK，啊，比如说你可以什么，把那个刚刚这一串 insert into 这一串，哈，其实也可以怎么样，直接在这边可以 run，啊，所以有的时候啊，我们也可以直接在这边打一些 SQL 语言，那确定 OK，再把这个 SQL 语言贴回到 Python 里面去就可以了，啊，不过特别重要，不只是 Python 哦。我以前写过的语言都一样，其实 run 起来都一样啊，只是说差别是那个语言改一下。以前写 Java 也是这样，以前写 PHP、JSP、ASP、SP、C#, 等等的啊，或者是手机 app，好像语法都一样啊，只是说呢标准语法都相同了，但是就是有一些特殊用法比较不一样而已啊。每个资料啊这边的话，如果我要再加一笔的话，也可以从这边 SQ 哈，然后呢这边改成3好了。哦，然后电话号码也许再改一下，啊，大家改成不一样就可以了，可以辨识一下，啊，然后把 SQL query，它一样可以怎么样，在这边怎么样，帮你再建一笔，啊，在这边又建一笔了，OK，啊，只是差别就是说，一个是在用图形化界面，一个是用程式去丢那个资料过来，OK，那后面的话，请各位哈，把这个练习啊稍微修改一下，修改成什么？如果我今天希望哈，这边的编号，因为这个编号，如果说我每次都要用人工的方式重新编号，那我一定要先知道编到哪里了，不然我如果没有重新编号到哪里，比如说现在编号到3，那我现在就编号3，不是编号重复，编号重复是一个大问题哎，哪有人家编号重复的？所以呢，有没有什么方式可以让它怎么样，编号不要重复？OK。第二个的话呢，那如果我今天希望设计一个系统给 user 端使用，然后让它可以的话，一直输入，反正它就一直输入编号的部分呢，自动产生好了哦。所以也许请你把这个改成编号自动产生，第一个。第二个的话呢，让它不断的输入，直到我输入负一，就跟之前输入成绩一样嘛。啊，负一跳离，这个地方该怎么修改？我应该可以懂我的意思吧？哈。OK，所以试一下，这个是最基本的一个简单的资料库，的程式撰写。OK，那后面当然哈，我们如果这个做完之后哈，就可以怎么样，再把前面我们用我们这个其他的范例档案呢，我们可以怎么样把它开起来，然后呢也是一样设计一个 table 给它。那并且把资料一个萝卜一个坑的丢进来，像比如说像我们前面用过的什么呢？那个我们的云端上面哈，云端上面有那个所谓的会员资料，member.tst，如果我今天希望后面的练习里，我希望各位可以把什么，把这个 member01哈，里面有20个会员，请你。帮我把20个会员的资料全部建一个 table 啊，第一个嘛啊，第二个建5个栏位，因为它有编号一直到手机5个栏位，然后呢，你要把这50笔资料利用档案的形式先把它开起来，然后也许用 realize 吧，然后再切割切割切割，再 insert into 到我们的那个 table 里面啊，并且能够正确执行。OK，那这部分该怎么做？也许请各位先试试看好了啊，待会我们再来看那个后续的，先试试看，这个应该并不是很困难，但是却非常重要，OK，试一下。